你的内裤也放洗衣机洗吗？你是对的。经过对手洗、机洗的内裤对比，手洗5分钟的均落数是256，而机洗的均落数只有70。因为洗衣服是靠摩擦跟高温去污杀菌，单这2点手洗怎么卷得过机洗呢？但机洗的话，内裤能跟袜子混洗吗？首先你得知道它俩有多脏。一般袜子脱下来总会有股酸爽的味道，因为脚是人体汗腺最发达的部位，出汗后被细菌一发酵就会散发臭味。要还有脚气的话，单只袜子就附着有10多万个真菌，所以袜子确实脏得很重口味。而内裤则更为致命，曾有研究显示，一条穿过的内裤平均沾有0.1克的粪便、1000个寄生虫包囊，还有大肠杆菌等100多亿个微生物。因此大家担心它俩混洗会交叉感染，但从实验数据来看，如果是30摄氏度左右的温水，搭配洗衣液持续机洗45分钟，有效除菌率可以达到99%。所以正常袜子跟内裤混洗问题不大。不过注意哈，机洗干净的前提是洗衣机够干净。很多人家里洗衣机比马桶还脏。上海疾控中心曾做过调查，结果显示有81.3%的洗衣机细菌超标，一半以上的洗衣机同时出现霉菌、大肠杆菌超标，所以建议定期清理洗衣机，最好是2个月一次。